Assalamualaikum Nasty 欢迎来到多一点阿拉伯的 YouTube， 我是子飞。今天呢，这一集是大家敲碗许久的特辑，是有关于要如何找到杜拜的工作。那今天这一集呢，除了在把之前在 Podcast 跟文章上面的重点整理之外呢，还会有分上下两集，有更清楚的介绍，来帮助大家。如果今天真的大家想要出国，特别是到杜拜来找工作的话，我们该如何开始？那在影片开始之前呢，请别忘记帮我按上小铃铛、追踪订阅。那如果影片这中间有任何的问题想要讨论或是请教，也欢迎在下方留言哦。那我们现在就要进入正题喽。怎么样找工作？第二是怎么样注意那些合约？第三点呢，就是你要怎么样去谈好你的薪水。那希望这些能够帮助到大家。那我们就一起看下去喽。那我们一刚开始就要再介绍如何找工作，特别是如何找杜拜的工作吧。在中东世界呢，其实最多工作机会的地方会是杜拜。杜拜身为一个中东最大的国际化城市，不论是英文啊，或者是对外国人的友善度，其实都是非常高的。所以这边主要是针对杜拜。在杜拜找工作呢，其实主要分为3种。第一个呢是猎头，第二个是 LinkedIn， 第三个是你知道其他管道。猎头这部分呢，其实比较多去专门 target 那些高阶经理人啊，或者是有一些专业背景的人，因为这些东西是非常明确的，知道他们的经历 qualification， 所以这些东西会帮助猎头很清楚的知道自己的目标，协助公司配合。第二种方式呢，就是 LinkedIn 啊，其实是中东最热门的找工作的一个平台，不论是求职者本身或者是人资本身，他们在寻找适合的人力的时候呢，都会上 LinkedIn 来寻找。所以 LinkedIn 的平台一定要记得更新。比较建议大家是，你除了一键申请之外，你千万要记得去他们的公司去找找看他们的人资的 contact 方式，或者是求职的信箱等等，用不同的方式去 approach， 才会让你的履历更脱颖而出。第三个呢，就是其他平台啦。那其他的平台还包含很多，比如说 Dubizzle 就是一个什么东西都在上面。比如说你要找你的汽车啊、房子啊什么等等的，甚至是找工作，它上面也有相关的资讯。或者是另外一个叫做 Gulf Talent，它主要是针对 UAE 或者是整个海湾国家的一些求职平台。迪拜人它其实是一个中国的媒体在杜拜运营。在这上面呢，其实会有许多中国的公司刊登招人的广告，或者是有相关需要中文的人的资讯也会在上面。那千万记住，不论你是在猎头或是领英或者是其他管道上面找到的工作，一定要详细的看清楚你的合约是什么样的类型。千万要小心一些 under table 啊，或者是就是打黑工的状况。所以呢，这边一定要再次的提醒大家。那这就是关于找工作的部分。那找工作之后呢，我们就是要准备签约嘛。签约已经薪资福利，所以接下来我们要讲的是合约。现在我们要来注意合约啦。在阿拉伯联合大公国的政府里面，其实是有规定的哦。资方一定要负责劳方的工作签证的费用等等的。那如果这时候呢，资方告诉你说，你要不要来杜拜玩玩，然后顺便来就是这3个月你就是开始工作，这时候一定要非常小心哦，因为在非工作签证的状况下工作，你其实就是在打黑工，你不但触碰了法律，而且呢，你也没有享有杜拜政府给予劳工的一些保障。杜拜警察假如抓到你，是可以把你驱逐出境的哟。最常见的呢，其实是无限期合约，第二种是有限期合约。其实这些工作合约啊，有一点点像是爱情合约，好比说劳方跟资方的爱情合约。所以呢，这时候我今天要跟资方交往了，我今天签了一个有限期合约，其实有分1年、2年、3年，那最常见的是2年。这也代表说呢，在这2年中间呢，你跟我们都要好好经营这段感情，不能随便就抛下这段感情。那如果今天这个感情真的是非常的 toxic 的话，那我们就是需要把它快刀斩乱麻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必须要提前的告知资方。那这中间呢，劳方必须支付资方1个半月的薪水，意思有点像是，今天你想要毁掉这段感情，那你要拿出1个半月的赡养费出来，否则我们法院见。而且啊，在假如你提前解约的话，资方是有那个权利
去控制你，就是他不让你再找下一个东家，我觉得超级恐怖，就有点像是恐怖情人。所以，如果今天即便你拿了1个半月的所谓的赡养费，他还可以说我需要禁止你在这1年半中间，你不能找另外一半，有够恐怖。那第二个呢，情况就是比较好聚好散类型的啊。虽然我跟你是有2年的这个合约在的，但是想一想，就这中间我们在彼此身上也学到很多啊，也很感谢你这一路来的陪伴。那我们希望彼此都有找到更好的另外一半。这个时候呢，你就要先签订一个 NOC， 叫做无异议证书，不论是资方以及劳方都同意这件事情的发生。那注意哦，有效期合约，不论是你在期效之内，或者是期效结束之后，你要换另外一个东家，都需要提供这个 NOC。无限期合约呢，就比较没有这些承诺的问题了。当然，假如你真的今天要跟资方、跟你的老板分手的话呢，通常要给1个月的notice period， 在这中间呢，你们2个就是好好协商，然后把后续的事情处理好，最后呢就解约，再寻找下一个东家。那不论你今天是有限期合约或者是无限期合约，其实都要注意里面的细节，千万不要赔了夫人又折兵哦。如果大家已经到了合约的这一步的话，恭喜你，你应该也已经在谈你的薪资跟福利了吧？那薪资跟福利呢，我这边把它列了几项来跟大家分享跟讨论。刚刚有提到说，签证的部分一定会是资方负责。那第2个部分呢，就是机票。机票呢，其实蛮看公司，不同的公司有不同的规定，但有一张机票是绝对不能省的。回国的这张机票呢，雇主是一定要为劳工负责的哦。第3个要注意的就是假期，我觉得阿联政府才是蛮佛的，应该是1年会享有30天的年假，假期跟台湾的你知道满1年才7天而言比起来，真的是很佛系呀。那第4个呢，要提醒大家就是劳健保。劳健保的部分呢，其实依每个公司它有的级距不同，我记得好像有分 A、B、C 等等的级距，然后它所 cover 的一些项目有所不同，所以这个部分呢，建议你还是问清楚你们的人资，确认一下你的劳健保等级。最后一个要提醒大家就是住宿了，因为住宿在杜拜其实是一个蛮主要的花费的，那有些公司它会把它算在你的福利的一部分。住宿有分实报实销，或者是公司宿舍，还有一种就是住宿津贴的补助，所以这些呢你都要把它考虑进去，不然呢住宿其实会在你的薪资里面算是一笔非常大的开销。那刚刚讲到福利需要注意的部分嘛，那现在就要来谈谈薪水啦。今天在这边呢，就比较不方便去透露说薪水到底是位在哪一个区间。不过呢，推荐大家有一个网站叫做 Glassdoor，Glassdoor 里面呢其实就包含了地区、年资职位等等，去帮助你换算你在这个国家你的薪水区间会落在哪里。那另外一个网站也很值得参考的，叫做Nomad List。它也是会去选择你的地区，然后去评比说这些比如说你的房租平均要花多少，它跟台北的相较之下花多少。这2个网站呢都可以清楚帮助自己知道说你想要过到什么样的生活水准，需要谈或者是需要 target 多少薪资。在你谈薪水之前呢，一定要记得做功课。讲的是我个人经验的分享，心路上的转折吧。所以我个人经历是我那个时候回台湾工作一阵子之后呢，我就有一种感觉，就是我还是很想要出国，不论是多点阿拉伯的东西，或者是就觉得还没有定下来的感觉。所以那时候我就是积极在寻找国外的工作，当初差那么一点点我就要去北京了，对。但是在我要准备签合约的那一刹那，我就想一想，就是回到自己到底想要什么，自己的目标到底是什么吧。所以那个时候我就毅然决然的就先把北京的工作放下，然后重新再找中东更 focus 在中东的工作。也有经历过你知道不断投履历，但是没有人回，还是没有消息。干脆放弃好了。但是不可以啊。那你知道你找到想要的工作的时候，很烦。今年是第
次线上面试完的第4天，然后我一直在等待回信。Fingers crossed， 希望有好消息，拜托了。从我辞职到我真的下一份工作 on board， 这中间大概有快要1年的时间。那我自己在投履历到真正录取的时候，其实我那时候是超级狂喜的。那时候我每天早上晚上我都在收信，在看我的履历那些等等有没有回复。所以呢，我就一看到就终于回复，就我的工作签终于下来。我认真的是又蹦又跳的去找我朋友，然后上气不接下气的跟他说，我终于拿到工作签证了，我要出发。我那个吗？我期待了一整天哎，一整天，然后就看到最后一封是熟悉的那个，然后就傻。好，你可以关掉。最终就是这些 effort， 这些 hard work，I hope everything will pay off at the end. So，希望大家的付出跟努力在最终都会有好的结果。好啦，希望这集有帮助到大家啦。那下一集我们要讲的是，当你已经把这一集的东西处理完了，合约、薪资等等都处理好了，我们要讲的是，我们已经要准备出国，该准备些什么，以及到了当地又有什么东西是需要注意的呢？那最后，喜欢我的影片，麻烦帮我按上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也别忘记 Instagram、Facebook 有我更多的即时动态哦。那有任何问题都欢迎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哦。那顿尼阿拉伯 YouTube， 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， 欢迎来到蹲点阿拉伯的 Podcast。不对，我讲错了。第一点呢是啥？